委屈时小事度量，吃亏时小事自嘲，无奈时小事乐观，人物之小事素养。别追悔是会做错，别惊慌不会如何，别担心一切没事，别伤心越来越好。委屈时小事度量，别追悔是会做错，吃亏时小事自嘲，别惊慌不会如何，无奈是小事乐观，别担心一切没事，人物之小事素养，别伤心越来越好。